平时咱请感谢上帝，对吧？咱有这机会来做伙，咱来了解讲信耶稣的意思，对吧？咱会讲欣赏，咱有因耶稣基督在咱心中，对吧？咱随时都会当经历上帝满满有点，好无？意思咧就是讲，今日你有无欢喜的事所在，你爱安怎？祈祷你会晓祈祷吧？你家己祈祷，你个传道无带你会晓祈祷无？这个欣赏传道无甲你祈祷，你家己祈祷会晓无？会使学啊！你即轮来祈祷，即轮你来祈祷，你来讲安怎祈祷，好无？你来祈祷，你头一句我讲的祈祷，就讲爱讲亲爱天父嘛。搁要来，我已经甲你讲啦，你甲你的感觉讲出来，甲你即阵来这你欢喜嘛？你就讲上帝我欢喜嘛，对哇？你帮助我对哇？互我会明白圣经伊该带领我安尼祈祷。奉靠耶稣的名，阿妹，先像我甲你讲一点，就是讲祈祷是家己讲，下是讲有时你转厝啦，是转厝传道无甲你做伙嘛，对吧？你一个人对吧？你一个人来讲，你就是爱家己祈祷嘛，对吧？传道无法度讲逐个时间甲你做伙，对吧？你就是爱有安尼的目标，讲家己祈祷，是无是？会晓无？你就慢慢来学，好无？我问你祈祷头一句是安怎讲？阿门是上尾一句，上尾是咱讲阿门，阿门是啥物意思？啥物意思？阿门？啥物意思？就讲咱讲阿门是有啥物？做物件安尼讲阿门呢？阿门啥物意思咧？逐工咱做礼拜，咱就讲阿门阿门，对吧？了咱就讲阿门，做物件咱讲阿门呢？我甲你解释好无？阿门的意思是讲诚心所愿来讲诚心所愿，诚心所愿就咩讲？真个真信心真信心，希望你祈祷的物件会当成功，对吧？就是讲你讲的物件，拢总我就想，你讲的我拢总是希望，我讲的我就是真正希望这事会当来怎来发生对吧？好无？所以这个信仰，咱人来祈祷上尾一句就讲阿门嘛，对吧？头一句讲咩咧？信仰头一句讲咩？耶稣袂使，所以讲亲爱的天父，对吧？即个头一句讲亲爱的天父咧，假使信仰你甲我讲话，你就讲传道，你叫我管传道无？你甲我讲话，我袂讲话以前，我会讲传道，这礼貌对吧？我叫你信仰你好无？信仰哥你好我计叫你啦，把你讲话对吧？假如无叫人，你就家己讲话，你看无咪礼貌，你明白啊？你甲主任讲话，你讲主任，我就甲你讲，你会讲话，你甲伊讲出，对吧？我拄我讲要来出食面你10個無要來要時間10個無要來如果要來是，你我想講一個點就講，咱就是愛。会问嘛，对吧？咱爱叫伊这名，咱讲管传道，咱来祈祷，对吧？是像咱来祈祷，咱就做伙祈祷，有可能啊。但是假如无祈禱，安怎法度？有法度吧？无法度，咱就爱祈禱嘛，对吧？咱来依靠上帝，好无？家己会晓祈禱嘛？头一句讲咩？头一个。安怎讲？你头先讲耶稣嘛，对吧？所以讲亲爱天父，你知嘛？亲爱主，无种信仰，咱种无祈祷，主咱来学祈祷，会使无？来了解头一句安怎讲，第二句安怎讲，第三句安怎讲？来信仰，咱来祈祷头一句安怎讲？咱爱祈祷，种还袂祈禱，对吧？种无祈禱，种先学祈禱，明白啊？问你一个头一句。
啊，祈祷啊，甲问祈祷。啊问咱人啊，艰苦来找啊问，叫你心中坚硬来找啊问。今日你真心内面真艰苦，对无？你就会使甲问讲话，甲天地上帝讲话，好无？因为你唱一条歌嘛，你唱真正好，来信耶稣真正好。真正好，来信耶稣真正好。我拜一、拜二、拜三、拜四、拜五、拜六，规个礼拜真正好，来信耶稣真正好。主耶稣真好，我要来学咯。我的耶稣对我真好，夹起我的烦恼，互我担一招。我的耶稣对我真好，这是啥物事呢？这首啊，耶稣对我真好，对吧？阮遮底啊，就讲而且这工，这后放，放这你啊，我做国尾啊，在前面国尾来。OK， 安尼先像我哋讲解释一点就讲吼，你坐较认真讲哈，好嘞好嘞，安尼就解释讲，咱人信靠主耶稣对吧？咱人信靠主耶稣，咱人就是上帝甲咱做伙嘛，对吧？咱人就是讲吼。你咱人外面艰苦的所在，咱来安怎？艰苦的时间咱安怎？爱祈祷，对吧？你有祈祷无？没。阮做诶暑假十个讲要买粮。艰苦的时间咱爱祈祷，对吧？是像爱祈祷，你明白咩叫爱祈祷无？你外面艰苦就找主耶稣，对吧？都爱祈祷。你遐艰苦要啥？这点厝啊，有新的传道会来啦，明白啊？有新的传道会来。安尼看我先像咱人来了解一下做祈祷好无？先像祈祷就是讲，甲人讲话，甲天父上帝讲话，好无？亲爱天父，对吧？咱来个甲讲亲爱天父，咱个来亲爱主耶稣嘛，拢是会使对吧？个咧。亲爱的圣灵，拢会使嘛吼，咱是甲圣父、圣子、圣灵拢总会使祈祷，但是较常咱是甲亲爱天父祈祷，去讲主耶稣。你食有无？我知有个听。逐工你爱八五八啊。几个礼拜就会使，就是讲时间吼爱讲好。爸爸啊，主要先炸地啊，你啊先炸地多煮啊，你爸爸有要听啊，主我啊，我来炸地，我袂做工啊，你爸爸有要听听工啊。明白。你表现好好啦，表现好好吼，主任先生就去处理啦，好，好无？那是像我平时甲恁讲对讲，爱学祈祷，会使无？会使学祈祷啊，好无？无咱就来学主导文，主导文就是讲主耶稣基督教咱的主导文啊，咱一步一步来学吼，咱来学主导文，学了主导文，逐间吼祈求上帝帮助，是像吼会晓家己安怎来祈祷。咱人来学主耶稣教咱来祈祷，好无？咱就晓一个学主导文接受者哈。我爸来啊，无干无，然后来啊，来咱读一支所在哈。读一句是我们在天上的父，哇，这是讲。我们在天上，天上，我们在天上。不，你坐过来了，你从你坐过来，你坐这所在。这就，好，传过来，转米来。
咱来了解，好不好？咱用一本圣经吼，用你的圣经，好。咱平时爱学一个物件，叫主导文。主导文就是讲什么？我们在天上的父，来看。我们在天上的父。好，就是我们在天上的父。啥意思？就讲咱人见天地的阿爸，你阿爸是，有去记得你阿爸吗？你爸爸去？几岁？几岁？去年几岁啊？哦，你伤心哦，你伤心哦。爸爸对你好哦。我拍。啊？我拍。哦，除了拍你咧，有听你无？有听你啦吼。OK， 爸爸会想爸爸，有想爸爸。咱人见这地上有爸爸对无？咱讲天顶都是爸爸，对吧？天地对无？咱天顶有爸爸，叫天对无？所以咱就是讲我们在天上，你讲咱人见天地的阿爸，对吧？咱人见天地阿爸，对吧？咱讲我们在天上的什么父就是阿爸的主，对。OK， 你看哦，咱人见地上有阿爸，对吧？咱天顶有阿爸哦，就是天的上帝，对吧？所以咱头就讲我们在天上，来一起来讲，我们在天上的父，什么意思？我们什么意思？我人，对吧？你唔表你讲我人啊，你甲我就是我人，我人即轮见人通不离开，对吧？我人见天地的阿爸，对不？咱人见天地阿爸，对吧？我们在天上的父，对吧？那第二句咧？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。哇，这句话就讲希望上帝，互大个人都有啊，都觉得上帝是爱来敬拜，爱来依靠，对不？啊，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，啥意思啊？你希望阿爸的名吧，大个人听到阿爸的名，你都真欢喜啊，会希望哦。听到林心兄，啥物人是林心兄？哦，林心兄是你啊！你是阿咩的人的囝？妈妈的囝。你爸爸咩名？爸爸姓林。林阿咩？林阿咩？爸爸阿咩名？你准甲出来？啊，你笑我。灵魂，妈妈，弟弟嘞？弟弟的某呢？弟弟的囝呢？弟弟的囡仔呢？好，这是你一细汉就学的啦，对不？1年级、2年级就读了哈。大家看，零星期是对兄弟嘛，零分生是对爸嘛，零5月下是你嘛。OK， 这种爱来到可能开始来。当咱人讲吼，我们在天上的父的意思是讲 OK， 而且我会把比较关指标，我嘛比较零碎。那我希望讲大人。你有妈妈？啊？你有妈妈？我妈妈挺马来西亚，我爸爸嘛是贵姓？我爸爸骨较细，我是贵姓？你爸爸几岁？爸爸60几岁，迄阵我就是差不多7岁。我7岁咧，我爸爸就贵姓？你50岁啊？有。你读高中啊？读高中哦？有。大学毕业啊？我读研究所。来，你坐。你看
看吼，这句头一句就讲我们在天上，我们在天上，天地的阿爸是安怎？上帝嘛。对，你外面看人对，对无？我人伫天顶嘛，对无？人甲你骂，你就真伤心嘛，对无？你就甲上帝讲，上帝，我真伤心，你帮助我，互我莫伤心，会使无？咱会知这天父上帝是看顾我，对无？全世界的人结结无见你，无听你，都爱记得上帝要听你，好无？对，你会知基督徒。爸爸嘛、阿妈出来。我对比国家有迄出的，我无信听的，信听的。就是讲，咱人信靠主耶稣吼，咱就信仰就有盼望，好无？好无？咱给他一句，好，咱给他一句。我们在天上的父，愿人都尊你的名为什么？为圣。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。阿弥陀。这边意思是讲。上帝本身就是圣洁，你安怎叫圣洁？伊上帝吼，伊是有真有能力的，对无？上帝伊是创造这世界，人袂听话的时间，上帝就派主耶稣基督来，为倒是来拯救咱人，对无？上帝伊是本身就是圣洁，你知影叫圣洁无？圣洁就讲吼，就是真好的。圣洁就讲咱人袂去找垃圾。你知影叫垃圾？找你看这个是一垃圾。对。这真侪垃圾对啦，真感觉真臭，对无？就真袂好，对无？但是上帝是圣洁，你看圣洁就讲真好的，真清洁的。你看这个清洁这袂清洁，咱会物件来擦，对吧？上帝是真圣洁，明白啊？意思是讲吼，伊是安怎？伊无凊彩来，伊是真好的，对无？本早上帝就是安尼好，对无？对无？所以咱头来讲一句，咱安尼讲就讲，咱爱承认讲上帝是真伟大。咱若做咩个爱了解上帝，因为咱了解上帝，咱就依靠的对象，对无？咱心有时有坎坷啊，有无坎坷？有，咱欢喜嘛，对无？但是有时咱若有时会无欢喜的时间，有无？有时有真生气的话，无高兴咯，对无？有时安尼款，但是咱人爱依靠上帝，带领咱人过逐天的生活，好无？咱来看，好，咱来看，我们在天上的父，那一句，我们在天上的父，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。啥意思呢？就是讲，我人伫天顶的阿爸，希望逐个人都看落的名是真圣洁。咱做咩个爱希望大家人都希望讲上帝嘛是圣洁，因为你有信靠主耶稣了嘛，你不是希望别个人过来信耶稣，给别个人信耶稣信靠上帝，伊就讲哇上帝是真圣洁，伊袂讲骂上帝，会啊？有人骂上帝无？有，不是有人伊无信耶稣，伊就骂上帝啦，明白啊？咱正常信耶稣，咱就无骂上帝，咱甲上帝真好，好无？你甲上帝真好无？有好的关系无？真好吼。第三个话，咱来讲吼，愿你的国降临，愿你的降临，意思啥物？希望讲上帝伊会搁较济，因这世界有一个发挥的空间。就是讲咱人就是会听上帝话。如有佚佗这世界有时真济无听话的所在无，无听上帝话。你看这世界有人去拍抢对吧？有人杀人对吧？有人做歹事对吧？强奸对吧？做真侪袂好的事，对吧？咱人希望有较侪人信耶稣，对吧？你无希望真侪人来信耶稣，有吼？你有带人来信耶稣无？伊无爱来啊。伊人无爱来啦。我无爱，查某有爱来。不要紧，你会祈祷啥？你知无？有人祈祷，祈求上帝甲伊的心有感动，伊就上爱来，对无？伊爱来，伊就会信耶稣，伊就上帝就甲伊心中帮助，好无啊？各位起来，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。啥物意思呢？就希望上帝的旨意大家人都有听，对吧？上帝希望咱人莫做歹事，对吧？上帝希望咱人信靠主耶稣，对吧？咱有耶稣，咱就真正好嘛，对吧？你会晓做真正好，安怎做？就看清楚了。真正好，来信耶稣，真正
正好。好来，真正好，咱信耶稣真正好。我拜一拜二拜三拜四拜五拜，每个礼拜，好来，真正好，咱信耶稣真正好。所以咱哪能讲讲吼？就讲咱若有信靠耶稣，上帝有较济给咱人成长嘛，对吧？哦，用你的旨意怎么样？行在地上。啊，秘书来对讲，希望上帝的旨意已经在这地上地上对吧？啊，如同行在天上，行在天上。意思是讲，希望上帝咱逐工逐个人有听上帝话，无当是今天顶顶的，这地上咱人不是听有。我们日用的饮食，我们日用的饮食，今日赐给我们。就讲咱逐工爱食的物件，咱祈求上帝会当好嘛。我会讲一讲，我就是在注意这些保护。哦，恭喜你，恭喜你。即个意思是讲，咱逐工爱食的物件，咱祈求上帝一工就好啊，对不？第12节我们来看，免我们的债。那下面叫免我们的债啊，就祈求上帝来赦免咱人的罪过啦。你有时有无听上帝的话无？也讲有吼，咱就祈求上帝来赦免咱人的罪过，如同我们免人的债。就讲别人你有对不起你有无去搁答有别人咱想得罪你啊？有人得罪你无？无，结果有人得罪你，你爱原谅伊来吼，爱原谅吼。即个意思是讲，咱祈求上帝的帮助咱人因为上帝伊原谅你嘛，你不是爱原谅伊人嘛？第3节，不叫我们意见试探。其实这意思讲，希望上帝帮助咱人，结果有暗暝地方吼是袂无讲的，咱人袂讲去做，对吧？就意思上面求救我们脱离凶恶，救我们脱离凶恶。意思是讲吼，祈求上帝你帮助我，结果有暗暝真危险的代志，祈求上帝帮助我，我会当做，对无？结果有真歹的人爱来欺负我，祈求上帝帮助我会当离开，对无？结果有狗爱来咬我，我会走掉，对吧？结果有真歹的物件来着，咱也有法度来离开。因为这世界出来有上帝，还有魔鬼，有魔鬼啊！魔鬼就是专门叫人爱信靠上帝，专门叫人做歹事的。咱爱有在有魔鬼，咱祈求上帝，互咱离开，互咱人安怎咧？有上帝，互咱人满满的听心，咱有力量去做好的事。因为国度、权柄、荣耀、权势，你的，直到永远。阿门。阿弥陀，这所在意思是讲，咱就是讲，咱祈求上帝咧，伊会应允往往，伊的国度，伊的权柄，伊的荣耀全都是属于上帝。就是讲赞美上帝的意思啦，阿乐上帝的意思啦，明白？今天爸爸在讲的是这样，你在讲，就是不会讲，对对对啦，就是你也对啦，大部无在啦。形象，咱人即阵就是会了解这个主导，主耶稣基督教咱人安怎祈祷。有一天主耶稣基督伊学生就讲安怎祈祷，主耶稣就是安尼框教学生讲安怎祈祷。所以咱人祈祷爱学这个主导的，来讲一摆主导。主导文化。我以办某位主就会出的，就会多搞。星期是啥物人？我弟弟。你弟弟，5月啥是阿妈？邀请人来参加，咱人头里来，知无？对人来，别工礼拜日来做礼拜。我就较个2仔来结婚啊。结婚啊。结婚啊！这位家，这家。别工叫人来，会使无？别工叫人来。我冇无闲啊。要紧，别工有闲就来啦，好无？弟弟不叫，甲伊厝的囝，囡仔甲伊的某做来给你看，来这个。我弟弟讲哪么起来？我弟弟我无去，我弟家人记者无闲啊。好，要紧。别工希望伊人来，好无？做礼拜信耶稣。
好无？你会希望你小弟、你小弟阿某啊，你的小弟囡仔，个阿妈都拢信耶稣，好无？哦，你安尼祈祷，希望伊人讲有永远的生命。我慢慢过来。哦，伊叫礼拜日来啦，礼拜日来就做伙做礼拜，好无？好无？哦，那我就甲伊名就写紧咱人个一个邀请名单，吼，好无？就讲咱人讲，哦，恁发现袂我有写真济人名，对无？就讲邀请讲，吼，伊人希望伊人会当夫妻来做礼拜，对无？善意，即善意对无？心胸嘛，对无？然后给你写这个林星奇的某，林星奇的囝，到05月下，希望伊人讲是会当甲咱人做长大聚会，好无？啊，安尼可能写落来页面就讲 ，OK， 这个就是心胸的大名的人。我无啊，有啊，我无啊。就应该你在讲，吼，咱人就祈祷吼，那这边咱就祈祷讲啊，希望这个人会来做，对无？那先别是先这边。就讲咱人邀请啊，希望伊人会来做礼拜。这个所在就讲伊人有考虑讲爱来做礼拜，或是已经来做礼拜。这边是讲哦，希望伊人来做礼拜。这是讲有考虑来做礼拜，甲已经来做礼拜，接种90个。啊，这边可能有差不多有30，可能30几个名，就讲。爸爸要来啊？啊，爸爸。哎呀。爸爸，有爸爸是另外一个爸爸。咱人来求啊，要经济人来。啊，变高就是咱人希望从北港吼，咱人这边个就是来做礼拜。7月份咱人就邀请人做。你搞啊，唔好嘅啊。唔好嘅啊。你要俾地俾知嘅啊，知嘅啊。爸爸来，好，好。咧是像你有诶字看有明白，有诶字看无明白，对吧？啊，无明白，咱就直接去学就看明白。即咱参加阿咪到人堂。胃，这样子看。这是咱十枚塔的册嘛，叫做受洗课程嘛，洗礼课程，对吧？哦，咱来做伙来谈，吼。昨暝我问信箱讲，做物件爱做基督徒，对无？你会记得我问你这个，你会记得啊？你可你的水啦，你的水喝了没？有这个啊？有这个，我带你看，给你看过哈。把刚刚那个有水过哈，全部爱准备好。来，咱来看哈。这边是讲咩呢？这边讲虾米是基督徒，何为什么？基督徒，什么意思？基督是虾米？啊？哦，基督在你的心中，对吧？基督平日心中，所以真好。有些解释真对，基督徒就讲有耶稣在咱的心中，对吧？这就叫基督徒，对吧？你是基督徒吧？你是基督徒。来，咱来看，慢慢来看啊。所以。你们因信基督耶稣都是上帝的儿子，你们受洗归入基督的，来，你学这个基督的，都是披戴基督了，并不分犹太人、希腊人、知足的、为奴的，或男或女，因为你们在基督耶稣里都成为一人。加拉太书3章26到28节，接下来就出来。结果咱来思考耶稣，咱就是上帝囡仔，对吧？你是上帝囡仔，因为你思考啥物？耶稣，你是上帝囡仔，传道先是上帝囡仔，咱人是啥物关系？咱人啥物关系？主里面的兄弟啦，对吧？加上你的兄弟是啥物名？灵坤嘛，对吧？头先咱人有写着灵坤嘛，对吧？是sorry，零星期是都会兄弟嘛，对吧？啊，那意思讲，愈来是兄弟嘛，对吧？因为咱你阿爸甲阿妈就是林坤胜甲林5月祥，你
李主龙，咱人除了有地上的阿爸，咱还有体内阿爸，对吧？咱人的体内的阿爸，咱人信靠耶稣，咱人拢总是体内阿爸的囡仔。你是上帝的囡仔，对吧？我不是上帝的囡仔，咱是啥物关系？上帝嘛，对吧？你是阿爸的囡仔，零星期；你是阿爸的囡仔，零星差。你甲零星期就是